乾坤，只能让他清醒片刻。你们节哀吧。不，您是昆仑掌教陆地神仙，您一定还有办法的。孙儿，奶奶，林家掉有大难，快去找思恒小姐，只有她能救林家。思恒，是您说的之前伺候过的那位？正是。奶奶，奶奶曾经说过，她如神奇般存在，可掌生死、断因果、执天道，与天地共生，受世人供奉。听说四小姐于3年前入住孙家，当时孙家厄运缠身，家破人亡，但是一夜之间便起死回生，更是在四小姐被孙家供奉之后，用了仅1年的时间，孙家变成了荣城首富。恳求思恒小姐出世，为孙家满门逆天改命。孙家子孙受人蛊惑，虽挖出龙眼石，但是斩断龙脉。如今天谴降临，还请思恒小姐怜悯，挽救孙家。要我逆天改命，你可知代价？我知道，以为一人魂飞魄散，换取全族安宁。从今天开始，孙家将奉您为尊，为您塑神像，日日供奉，年年祭祀，直到天堑消散。好，这个请求我应了，切不可毁约。龙眼带头逆乾坤，我担天道再塑世。吾乃思恒，自孙氏满门，重塑骨血，起死回生。真的起死回生了！谢谢思恒小姐拯救孙家。龙眼石一旦戴上，不可摘下，直到业障消弭，诅咒方消。凡人之躯无法承受天道因果，你们会忘记今天的一切。3年前，我答应孙有德守护孙家，直至龙眼石上业障消弭。如今，黑气止于一线，只剩1天，我便可以离开。思恒小姐，祭祀马上开始了，请你移步。祭祀开始，孙家子孙拜。我们都跪着祭拜，他倒是理所应当的坐着，真不怕折寿。大伯母，您没看见吗？他穿的是8万1克的莲花丝锦衣，鞋是300万1双的红鹿皮鞋，连我哥哥都亲自伺候他，不知道的以为他才是孙家掌权人。就他这么作，1年的吃穿用度顶得上我孙家10年的开销。
何止这些？你看他头上那发簪，那是我们孙家挖出的龙眼石，原本被祖父当作传家宝，现在却被他占为己有。哼，还真是孙家的活祖宗。哼，就他一个来孙家打秋风的，也配带龙眼石？应该把他赶出去。此人满身业障，那就不让他碍您的眼。来人，放开我！走！放开我！别动！放开我！还敢把我儿子赶走，你真是反了天了！大伯母，今天是孙家祭祀，眼下不好对付他。小丫头片子，我一定要你好看。有客要来。有客？今日是我孙家祭祀的大日子，怎么会有外人？志远，你说林家要来拜访我们孙家？是啊，妈，消息突然，我也是刚知道。山城林家，那可是百年世家，不仅富可敌国，在政界可是赫赫有名啊。孙家这几年本就如日中天，现在又攀上了林家，岂不是要一飞冲天？快通知下去，取消祭祀，迎接林家。妈，祭祀是父亲在世的时候就立下的规矩，怎么能中途取消？哎呀，祭祀年年都能办，错过了林家，可没有回头的机会了。妹妹，你帮我伺候一下思恒小姐，我去说服妈，祭祀不能取消。凭什么要我伺候她？我可是孙家大小姐。志远，你放心去吧，思恒小姐这里有我们呢。放心，我有办法让她滚出孙家。思恒小姐，这里吵闹，我带你去客房休息。思恒小姐，今天有贵客到，你这个簪子可能不太合适，我给您换一个。林家的族徽是一只凤凰，这个发簪上的凤凰被一箭穿心，要是被林家的人看见，思恒肯定会因为得罪林家被打残。大伯母，好端端的怎么摔倒了？你的牙！这个狐狸精到底使了什么手段？大伯母，爸说过，思恒小姐不是寻常人，难道……哎呀，大惊小怪什么？我只是今天倒霉罢了。大伯母，还是先去处理你的伤口吧。把这个发簪给里面那位换上。是，大夫人。大伯母，你说思恒该不会真的有什么来历吧？不可能，今天这一切绝对都是巧合。大夫人，已经按照您的吩咐给思恒小姐换了发簪。思恒，你完蛋了！敢带着诅咒林家的发簪招摇过市，谁都保不住你。祭祀取消，我说不动妈。思恒小姐呢？我不是让你跟着她吗？思恒小姐到。让你给他换发簪吗？我确实换了呀。思恒小姐，您别为难我。
4号小姐，抱歉，我母亲以死相逼，让我取消祭祀。无妨。林家少主携稀世珍宝到访。林少爷拜访孙家，孙家蓬荜生辉，还带了这么多礼物。哎呀，我们真是三生有幸啊！孙夫人，您误会了，这些礼物是送给思恒小姐的。思恒小姐，林家特意来送礼，你赶紧去道谢回礼呀。礼我不收。我没听错吧？他不仅不道谢，还拒绝了林家的礼物。林家亲自送礼，旁人想都不敢想。这个司小姐真是狂妄啊！她怎么回事？这是要当众让我们孙家下不来台不成？静妹，她赖在我们家这么多年，白吃白喝不说，现在还驳了林家的面子，你可不能糊涂啊！是啊，妈，林家少主亲自送礼，是多少人求不来的事，你就听大伯母的吧。再大的来头，都是我孙家养着的，我凭什么不能教训你？妈，你别忘了爸临死前的交代，咱们家3年前灾祸连连，是司小姐来了后才风生水起的。孙家走到今天这一步，都是靠的我们自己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思恒，我劝你别不识抬举，林家给你送礼，那也是沾了我们孙家的光，你还不赶紧道谢回礼？这就是思恒小姐，和画中一模一样，竟然还这么年轻。林家有难，恳请四小姐出仕相助。林少爷，你快起来啊！我林家做事，何时轮到旁人插嘴了？不是，四小姐，林家现在有难，我们……我也知晓，你请回吧。那奇怪，林少爷怎么会对着一个来路不明的女人下跪，还为了她训斥孙夫人？我以为司小姐沾了孙家的光，现在竟然成了孙家沾了司小姐的光。孙家虽然势头正盛，却还不如一个女人有面子，真是可笑啊！怎么会这样？难道思恒他真的……老头子，老头子，你别丢下我一个人呐！孙家犯下大错，这一切都已无力回天了。唯有四小姐可以拯救，切记伺候好思恒小姐。难道老头子说的都是真的？好像从思恒来了之后，孙家就越来越好。那我刚才岂不是惹了大麻烦？思恒，你也太不识好歹了！林家这样的贵客，你也敢冒犯？林少爷，思恒年纪小，他不懂事，您别跟他一般见识。有什么事儿您跟我说。孙家养了他3年，我也算是他半个长辈。能说动四小姐？我就不信他思恒能有那么好，真的不给人家一点面子。当然，我知道你没什么见识，不懂林家是什么样的门第。你现在就去跟林少爷走一趟，这件事我就替你做主了。你有什么资格替我做主？你张嘴！你居然打我！对不起，大伯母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你侄女竟然当众打大伯母，真是稀奇啊！这么重要的场合出丑，尴尬死了！你个狐狸精，你又使了什么手段？还不赶紧好好教训教训他！无法无天，目无尊长，就算是主人家养的狗。大伯母，你别说了，爸说过，四小姐是咱们家的救命恩人，如果没有她，咱们家早就死绝了。我才不信！3年前孙家大难，那是我们吉人自有天相，我们自己扛过去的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四小姐，我恳求您，您救救我奶奶。若是您愿意出手相助，我林家愿意答应您所有条件，世代效忠于您。如果答应了林家，以后有林家助力，就算得罪了思恒也没关系。
四小姐，刚才的事都是我的错，我向你道歉，你就当没发生过好了。林少爷，此事我替思恒做主了。你此话当真？当然，四小姐毕竟是住在我们家，这点事我还是能做主的。你是什么身份？替我做主？你奶奶暂时死不了，你回去吧。思恒啊，就这么点小事，你去一趟怎么了？你受多大的威风，连跟他们走一趟都不肯？四小姐，我奶奶现在耗不起了，我求求您，您今日一定要去一趟林家。奶奶的现况，怕是活不到明日了。不行，就算林老太要死，那也得思恒去了之后才死。这个人情我要定了。听见了没有？人命关天，立刻就去林家。我可以收回对孙有德的承诺，现在就去林家。不过，孙家会回到3年前的光景，你确定能承受得住这个后果？林家果然来人了，咱们家这3年声势浩大，就连林家都来跟咱们合作。走，带我去看看。林少爷来得匆忙，没有好好招待，真是对不住。今天林少爷来是跟孙家谈哪些项目？不，没有什么项目。我来此地只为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亲自接司小姐出事，救救我家老太太。思恒，他有那么大能耐吗？我的奶奶与司小姐曾经有过一段主仆之情，奶奶嘱咐过我，若是林家出事，一定要找到司小姐。原来如此，思恒啊，你既然伺候过林老太，那就跟林少爷过去看看吧。孙老夫人切莫乱说，是我奶奶曾经伺候过司小姐。这女娃娃不过18、19岁，林老夫人怎么可能伺候过她？这只不过是一个投靠我孙家的女娃娃。林少爷，你可真会开玩笑。思恒，我孙家的传家之宝怎么在你的头上？你是怎么蛊惑我的儿子，把传家之宝都给了你了？奶奶，司小姐不仅带着咱们的传家宝，而且还在咱们家白吃白住了3年，我哥居然还心甘情愿的给她当夫人。哼，好一个心机深重的小丫头片子，把你爸和你哥都哄得团团转。这龙眼石是我孙家的传世之宝，还不赶紧取下来？去林家，你听见没有？我让你把簪子摘下来，跟林少爷去林府。我可以摘下发簪离开，不过你承受得住这后果吗？谁给你的勇气，让你口出狂言，敢跟我说后果？我活了90多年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，连一根簪子我都摘不得了。3年前，你寿元已尽，孙有德一人承受反噬，换取你活命的机会。这条命本不该活到现在。发簪一旦摘下，天谴即刻降临。妈，别听他胡说八道。我看你就是急于我们孙家的传家宝，才编出一个这么可笑的理由，拿了我们家的宝物就该给我们还回来。没错，这簪子我现在就要拿走。奶奶，您别忘了我爸临走前的遗言，切不可若司小姐生气，她提的任何要求，孙家都要无条件的满足。你爸当时头脑不清醒，还一个丫头片子跑来孙家鸠占鹊巢，难道还把他当祖宗供着吗？我今天就不相信，我拔了这根发簪，发生什么事儿？摘掉发簪，天谴降临，摘者必死。必死？我今天就摘了看看，到底能不能死？哎，奶奶别！志然，让你奶奶摘，我们孙家的东西，她不配带着。可惜，就差最后一点。
是我眼花了吗？孙老太身上竟然出现了奶奶身上一样的印记。我为什么突然感觉这么冷？还别好好的，怎么会掉下来？四小姐说的话，该不会成真了吧？刚刚还是大晴天，孙老夫人摘了簪子就变天，哪有这么巧合的事？妈，好端端的牌匾怎么会掉了？这也太邪乎了！邪乎什么？牌匾年久失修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哼！思恒，我就说你要霸占我孙家的宝物，还说什么孙家天谴降临，摘者必死。大家都看看，龙眼之时我摘了，我不是还好好的站在这儿？奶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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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是不是死了？摘者必死，四小姐说的真的应验了。我刚刚没有说错话，得罪过四小姐吧？我可不想死啊！奶奶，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我呢？我爸临走前明明交代过，你为什么就是不听呢？奶奶，快去找大夫！不，妈不会有事的，她都活了90多岁了，她什么灾难没挺过来啊？刚才就到头上戴的，今世再引来天雷，思恒的话绝对不会应验的。我什么都没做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你保佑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跟我没有关系，不要报应到我头上。四小姐，求求你，救救我奶奶！少爷，雷是直直对着老夫人头顶劈下的，看这样子，恐怕是无力回天了。四小姐到底是什么人？真能一言断人生死啊！摘掉发簪，必遭天谴，摘者必死。四小姐说的都是真的。现在奶奶已经出事了，接下来就是轮到孙家。四小姐，你说的这些都是真的吗？天谴已经降临，孙家会回到3年前的绝境，你们好自为之。四小姐，求求你不要放弃孙家，我奶奶她已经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我现在这就替他们给你赔罪。世间一切皆有因果，我本不想计较，是孙家擅自毁约，孙家必有此一劫。我从此以后不会再踏入孙家一步。四小姐，求你大发慈悲，不要放弃我们家。既然你给我站起来，不去求他，你奶奶就算出事，那也是天灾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或许你去，要走就让他走，那我们孙家的一切还要靠他不成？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我，不相信爸呢？自从四小姐来到咱们孙家，孙家的一切都在慢慢的好转，可你呢，却处处刁难，还纵容奶奶一起刁难四小姐，这才会造成现在这样的局面啊！他思恒在我们家白吃白喝3年，身上用的都是1等1的，我们对他仁至义尽，可他还想摆着谱让我们求着他。你奶奶穿金戴银，又刚好遇上雷电，这本来就很巧合，刚好被思恒碰上罢了。既然你给我回来！妈，事到如今，你为什么还不明白呢？四小姐走了，就再也回不来了。我就不信孙家离了他思恒就活不下去了。我与孙家缘分已尽，孙家因果再与我无关。四小姐，我恳求您救救奶奶，奶奶昏迷多日，药石无益，恐怕已经时日不多了。恳请四小姐出手相救。我与你奶奶还有最后一段因果，走吧。四小姐一离开，孙家就会黑气笼罩。四小姐果然不是凡人。这也不知道少爷那边怎么样了，连昆仑掌教都无力回天。四小姐来了，恐怕也束手无策。喂，什么？四小姐答应救奶奶，
已经在来的路上。好，我立刻就去准备。大哥说，司小姐已经在来林家的路上，吩咐下去，林府上下都要以最高规格接待司小姐。是。这个司小姐到底是什么来头，能让林家如此重视？大小姐之前不是说了吗？司小姐只用一句话便能断人生死。我才不信，这世上哪能有这么邪乎的事情？不准议论司小姐。你们跟我去正门迎接。是。记住，司小姐身份不凡，谁都不许惹司小姐不快。是。你说司小姐到底能治好我这个？这要是治不好，那不是白费功夫了吗？大小姐这么说，肯定有她的道理。我闭嘴吧。我听老太太说过，她之前服侍过司小姐，可老太太如今已老态龙钟，这怎么司小姐看起来如此年轻啊？是啊，按理来说，老太太伺候过的人至少应该上100岁了，可是这位司小姐看着也就18、19岁的样子。这司小姐，多年不见，林家怎么变得如此光景？几日前，林家怪事连连，奶奶口吐鲜血，吩咐我一定要找到司小姐，还恳请司小姐救救我奶奶。不急，先进去看看。司小姐，请。这张画像，奶奶极为宝贝，日日供奉。司小姐，我在孙家人身上也发现了这个印记，我记得是在这块印记出现之后，孙家人接二连三的出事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林家沾染了邪祟，我现在需要几样东西。司小姐，您尽管吩咐。3样法器：泰山玉魄鼎、通灵会神香、五行归元牌。你说的这3样都是天底下1等1的奇珍异宝，哪有这么容易就获得了？司小姐，治病就是治病，哪有人故意刁难的？你该不会是根本救不了我们老太太，所以才出此难题吧？行了，司小姐是我们的贵客，这些东西虽难，但是我们林家绝对可以办到。司小姐，我这就去安排。还有最后一样东西，你的心头血。司小姐，您在开玩笑吧？奶奶的病为什么需要我的心头血？想救奶奶需要付出代价，难道你心不诚？司小姐，我们大小姐的身体金贵得很，哪能任由你取什么心头血？司小姐，你一来就让我们拿那些奇珍异宝，现在又要大小姐的心头血，我看你诚心就不是给老太太救命的。行了，司小姐这么说，一定有她的道理，我照做就是。大小姐，只要能救奶奶，我可以付出任何代价，谁都不许再多嘴。司小姐，我马上就去安排。主人，是你来接我了吗？以后跟着我，再也不会饿肚子了。
没想到当年的小丫头，如今已是风烛残年。我和你还有一段因果未了，现在让我再渡你最后一次。主人，你真的来了，我不是在做梦。你体内邪祟未除，我先暂时护住你心脉，保你不死。主人，我又麻烦你了。快去，让林家的子孙通通前来叩拜司小姐。是，老夫人。主人，老夫人有令，林家所有子孙即刻前往叩拜思恒小姐。老太太醒了，这思恒小姐看来还真有点本事。是啊，大小姐英明，知道请思恒过来一定有用。你们都听好了，司小姐是我的主人，以后你们都要以司小姐为尊，林家的一切以后都由司小姐说了算。奶奶，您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照顾司小姐的。奶奶，奶奶，奶奶这是怎么了？司小姐，奶奶刚刚还好端端的，怎么突然就吐血了呢？老夫人病得比昨天更严重了。司小姐，你究竟对老太太做了什么？奶奶说了，林家上下皆以司小姐为尊，不得无礼。她不是病了，是林家有邪祟。什么邪祟？我看根本就是你装神弄鬼。自从你来了，老夫人病得比之前更重了，少在那推卸责任。你们都把嘴给我闭上！孙家灾祸连连，就是因为他们孙家人对思恒小姐不敬，难道你们也要让林家做孙家的后尘吗？你说这思恒小姐真的有那么邪乎？一句话就能断了家族的兴旺？要不看巧合吧。大少爷，要不还是请昆仑掌教过来再看看吧。好了，我相信司小姐，从现在开始一切听司小姐的，若是有任何后果，我来承担。思恒小姐，老太太还有救吗？有救。您光是嘴上说有救，到底什么时候能给我们老太太治病啊？我在等一个时机。时机到了。什么意思？大晚上不睡觉跑来做法，我就不相信他能救活老太太。思恒小姐和大小姐在旁边看着呢，你给我打起精神。林卓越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我还需要老夫人的贴身物品。来人，去取老夫人的抹额。林小姐，该你上场了。司小姐，我做什么？你救人就救人，掺和我们大小姐干什么？别到时候不成功，又拿大小姐当挡箭牌。书念变成这样，不是生病，而是有人抢她气运，夺她生机。你抢走书念的一切，
该还给他了。这怎么可能？大小姐对路过的乞丐都会不善施舍，她怎么可能会伤害老太太？没错，我看你是招摇撞骗，才把锅甩给大小姐的。我看就是这样，她自己救不活我们老太太，栽赃诬陷我们大小姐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四小姐，我妹妹从小就孝顺，她也是在奶奶身边长大的，你看是不是搞错了？错与不错，一试便知。老夫人说：“林家你做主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根葱了，什么话都敢讲。”四小姐，你要怎么说我都没有关系，只要你能救好奶奶。大小姐，都到这时候了，你还向着她说话？没错，赶她走！她不仅装神弄鬼，还污蔑大小姐，我们绝对不允许有任何人朝大小姐身上泼脏水。够了，让四小姐试。四小姐，我相信你不会害我们林家。四小姐，您尽管试。只要他把心头血滴在上面，一切皆能显现。这，哎呀！哼，你看吧，血滴在上面，什么反应都没有。我就说他装神弄鬼了。还想污蔑大小姐，现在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我看他呀，就是来我们林家骗吃骗喝的吧。四小姐，我妹妹的心头血也滴上去了，但是母鹅并无反应，还请您再找病因。另找病因？他还怎么另找病因？我看他就是没能力救活我们老太太。没错，我看他就是故弄玄虚。说了，不许对四小姐不敬。思恒小姐，你说这一试便知，可现在好像没什么反应。这血不是你的。开什么玩笑？这血是我亲眼看见的，我们大小姐滴在上面的。你别血口喷人。到这个时候了还嘴硬，就不活就承认，不然再这么演下去，恐怕有些人就难堪喽。思恒小姐，我奶奶病情危急，我实在没空陪你闹着玩。如果司小姐没办法的话，今晚就到此为止吧。既然你不愿献出心头血，那我亲自来取。住手！不许你伤害我们大小姐！大小姐对你一直礼遇有加，丝毫你欺人太甚。大少爷，你看到了吗？林家上上下下对她毕恭毕敬，她竟然伤害大小姐。司小姐她没理由害我们林家，这当中肯定有什么误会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护着她？奶奶交代过，一切都要听司小姐的，我相信奶奶的判断。大小姐平时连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，她怎么可能会伤害奶奶呢？没错，思恒取了小姐的心头血，母鹅也没有变化，她根本就是在撒谎。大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放心，我们肯定不会相信她的。大小姐，你坚持住，我们马上送你去医院。这还是你们的大小姐吗？这什么情况？周月，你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怎么这么多黑气啊？大小姐真是邪祟！你们不要相信他，他在用歪门邪道蛊惑大家。我没有害奶奶，我一心都是为了林家，我是最孝顺的。老夫人醒了。奶奶，您没事了。太好了，老夫人没事了。真没想到老夫人这么快就能下地走路了。奶奶，主人，你又救了老奴一命。奶奶，你不要相信她，她就是个妖女，她想害我们林家。奶奶，你快把她赶出去啊！入口！你偷练禁术，弄巧成拙，你已遭到反噬，难道还要继续错下去吗？奶奶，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问问他，到底都做了什么？不好做，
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林家。如果不是你非霸占着神女气运不放，还想带进棺材里，我也不会被逼如此。何叔念拥有神女气运，夺走她的气运，林家必定长盛不衰。林家能走到这种地步，全是因为奶奶身上的神女气运，她劝谁都不肯相传，她还有几年可活？难道我们就要眼睁睁地看着林家没落吗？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我只能抢夺她的气运了。所以你就听信他人谋害至亲？你知道为何他会找上你？我管不了那么多，我只要让林家的昌盛永远延续下去。这大小姐居然用邪法害自己亲奶奶！我刚刚还在埋怨四小姐，我该死！我真没想到你竟然会有这样的心思。你知不知道，若不是四小姐，奶奶早就被你害死了。真正的始作俑者不是他，我会找到背后的人。多谢四小姐救命之恩。我老了，伺候不了主人了。你以后就跟在主人身边，以主人为主，你可愿意？孙儿定不负所托。至于你，给我永远待在地下室，什么时候改邪归正，什么时候出来。我不服，凭什么你就可以拥有神女气运，而我却不能？你当真是个蠢货！神女气运乃主人所赐，没有主人就不会有今天的林家。这气运主人给你，你才背负得起；主人不给你，便是抢，也只有死路一条。行善方祸福，你谋私害亲，不孝无力，终害人害己。思恒小姐，外面有好多人求着要见您。那是韩家家主，还有顾家、裴家，京城三大家族的人怎么会跪在林家？难道他们都是来求见司小姐的？听说孙家得罪了司小姐，一夜之间家破人亡，你们不会是来求司小姐回去的吧？这一切都是孙家的错，我们愿意倾尽所有弥补。司小姐不走回头路，你们没机会了。就是，如果我把司小姐请回去，我一定把她当祖宗供奉。这可怎么办？咱们怎么抢得过三大家族？妈，咱们错了就是错了，不求司小姐回去，只求她的原谅。逆子，还不快跪下！司小姐出现了，好好表现，一定要让她收你当仆人。爷爷，要跪你跪，我不跪。唉，你们是不是都疯了？怎么都想着求一个老太婆呀？搞不清楚我爷爷到底怎么想的，居然让我来伺候一个快入土的老太婆。我爷爷也是，多半是老糊涂了。我宁愿被他打死，也不会当老太婆的仆人。你们错了，司小姐才不是什么老太婆。哎呀，我可不信，林家老太太伺候过的人，不是七老八十，那就是上百喽。我倒要看看，这个老太婆给我爷爷灌了什么迷魂汤。好漂亮的姑娘！林家什么时候多了一个这么绝色的女子？这也太美了吧！拜见司恒小姐。她就是司小姐？这分明就是18、19岁的模样。我改主意了，我愿意伺候司小姐。司小姐，听说你离开了孙家，我立刻带孙子过来，希望你不要嫌弃，让这小子伺候在您左右。还有我家孙子，求司小姐收下。司小姐，
我孙子更年轻，身体好。四小姐，我愿意伺候您，您就选我吧。妈，这可怎么办呀？连京城3大家族的少爷都抢着伺候四小姐，我们这……妈，您看到了吗？能伺候四小姐，是我们几世修来的福分，我们却没有珍惜。四小姐，我们知道错了，孙家现在已经千疮百孔，危在旦夕，求四小姐救救孙家，救救我们吧，救救我们吧！我与孙家缘分已尽，孙家将会灾祸连连，直至灭门。你们回去吧。四小姐，我妈已经知道错了，求四小姐再给孙家一个机会。我念你伺候我有功，这发簪你收着，每日早拜晚供，可免你不死，为家人收尸。我怎么办啊？哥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事已至此，我也没办法。要怪，就只能怪孙家肤浅，接不住四小姐赐予的泼天富贵。求四小姐收我们为仆。这么多人抢着给四小姐当仆人，我地位不保啊！我不打算收仆了，你们回去吧。回去。还好还好，我还是嫡长仆。哎呀，这太可惜了。想当四小姐的仆人，咱们还都不够格。四小姐，你们看这是什么？3颗灵珠可保你们3家永盛不衰。从今以后，你们要布施天下，否则灵珠消散，灾祸降临。多谢四恒小姐。四小姐，我有一事好奇，那个找上我妹妹的神秘人，到底是什么来历？他是我一位故人。四小姐这是……你奶奶可曾跟你说过苍月？苍月？奶奶是有说过，是那个跟了您上千年，能够逆天改命、扭转乾坤的玉佩。多年前我重临人间，临走时将苍月留给故人，在关云境镇压邪魔。您说的故人，就是您刚刚说的那位吗？哼，60年前，苍月丢失，下落不明。现在，他在找我。既然他是您的那位故人，那他为何要教唆卓越去陷害林家呀？这就要问他了。60年，苍月若无事，他不会唤我。我要去一趟海城，找到苍月。小姐打算何时出发？现在。都半年了，爸手里一直攥着这块玉佩，谁也取不下来。爸，你还有什么好留恋的？最后这口气锥心刺骨，您足足咽了半年都不肯咽气儿啊！小姐，小姐，哎呦，小姐，小姐，又是小姐！哎，您口中的小姐，就算她还在，她已经是个老太太了，还有什么好念叨的呀？你跟着四恒小姐就是好，甚至还能体会到这任意门。谁呀？从哪冒出来的？我来见王审知。哼，小丫头片子口气还挺大的。我爸是你想见就能见的。哎，我劝你对他说话放尊重一点。王审知一口气咽了半年，还没闭眼，见不到我，
他是不会安心离开的。此事一直都是我们的绝密，这个小姑娘是怎么知道的？好美的女子啊，看上去和祠堂画像上的女子好像，难道是把心上人的后人？哥哥，你说，像他们这种人，就不是什么好。啊？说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们就是王审知的后人？你这小丫头真没规矩！你年纪轻轻，王审知的名字也是你随便叫的吗？是又怎么样？王审知的名字就是我取的。你知不知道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才多大呀？我父亲取名字的时候，你还没出生呢。见过小姐。小姐，这黑色印记，他们也有。思恒小姐，这个印记已经见过3次了。这玉佩，这玉佩是王家家主的信物，他叫苍月。你怎么知道玉佩的名字叫苍月？从我生下来，苍月就在我们王家，它代表着权势与传承。我的苍月什么时候变成你们王家的权势和传承了？哼，真是大言不惭呐！这块玉佩在我王家都60多年了，你今年才多大呀？王审知一口气咽了半年，是时候让他了却心事了。爸，对我爸做什么？我爸有个什么闪失？我拿你第一个陪葬！女子，你说让谁陪葬？爸，你醒了！你们还不快跪下拜见思恒小姐！原来，她就是思恒小姐。没错，还不过来给思恒小姐跪下！老奴犯下大错，现在物归原主。爸，这不是我们王家的传家宝吗？是啊，爸，咱们王家当年就是靠着苍月趋利避害，才一步一步走到今天。谁拥有苍月，就是王家下一任家主啊！他怎么会是这个小姑娘的呢？住嘴！思恒小姐是我的主人，你们不可以乱说。苍月怎么会在你王家？小姐，全是我的错，以为哥哥没用，救不了你。你是谁？你不是想救你妹妹吗？我能帮你。你能救我妹妹？此物名为苍月，可生死人，受百苦，为你妹妹逆天改命。小姐，全是我的错，我不该轻信那个人的话，利用苍月来为王家逆天改命。后来我一直在找你，却怎么也找不到你。小姐，我罪该万死啊！你拿苍月救了你想救的人了吗？我的妹妹在苍月的作用下好了起来，谢谢小姐。我知道，如果你想拿走苍月，易如反掌，你只是在给我机会罢了。念在你一片赤诚，我就不怪你。谢谢小姐。你可还有什么心愿？临死之前能见到小姐，我自然是死也瞑目。我王家家主之位还空着，还请小姐在我这3个逆子当中选出一个人，以便以后好好伺候小姐。哟，我这个仆人当的竞争压力太大了。不是，爸，你没有搞错吧？王家家主之位要让一个小姑娘决定。就是啊，而且这玉佩那么重要，怎么能给她呢？够了，我一切只听小姐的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我要你们发誓，无论你们之中谁成为王家之主，都要谨遵小姐之命，全心全力的伺候小姐，无论小姐要什么，都要双手奉上。他要整个王家呢？哼，
如果要你们整个王家，那也是你们王家的荣幸。你到底谁呀？啊！我早看你不顺眼了，小走狗！走狗！就算你给司小姐当一条真狗，你都不配。哎，行了行了。王家又如何？没有小姐，哪有现在的王家？就是要你们的命，你们也得给。我给你们说，我要你们发誓，否则这王家我就算捐了，也不会传给你们的。好，我们发誓，无论谁为家主，皆以小姐为尊。尘缘尽了，执念皆消，无牵无挂，便是天道归处。顺应本心而去，去吧。你可愿跟我走？写得不错。他叫苍月，跟了我上千年了，里面有我的法力，拥有它就可以拥有神女之力，逆天改命。爸，爸，这是回光返照了。神之，你也走了。四小姐，我们想好了，我们愿意遵从父亲的遗愿，尊您为主。希望您明天能到王家祠堂，在我们兄弟当中选出一位继承人。二弟，一定要照顾好四小姐。四小姐提出的任何要求，都要不遗余力的满足，知道吗？嗯。好，你们先休息啊。好强的怨念。放心，我会替你做主的。大哥，这司小姐到底是什么身份啊？不管她什么身份、什么来历，我们都不可以掉以轻心。派人查一查，看什么背景。你们家三公子王千鹤是怎么回事？他就是我爸跟外面女人生的，我爸一直不待见，留他在我们家就是因为看他可怜。怎么突然这么冷啊？你在撒谎，再不老实，他会对你动手。我错了，四小姐，我说，其实吧，我爸很喜欢王千鹤。我们一度认为我爸会把家产留给他，直到半年前，王千鹤突然发疯，砸了王家的祠堂，把王家搞得一团糟，我爸就对他彻底心寒。放心，我会处置的。谁在说话？王雨薇。大哥，家里闹鬼了！大哥，四小姐，我们该去祠堂了。
司小姐，请您上座，开始选择继承人吧。爸怎么会让这个小姑娘选择继承人？她临终前脑子是糊涂了吧？爸已经认定她当主人了，而且子孙后代必须发誓，王家的继承人一定要认她为主。司小姐，您可想好选择谁当继承人了吗？你就是王家下一任家主。啊，司小姐，您不是开玩笑吗？他可是私生子啊！没错，王家的继承人只能从我们兄弟两个之间去选。你们两个都不行。什么？我们不行？他一个外人就行啊？利用邪祟残害亲人，你们还妄想当王家家主？司小姐，你不要以为玉佩在你手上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是吗？那你告诉我，王雨薇的死是怎么回事？这本来是家丑，不该说的。既然司小姐问了，我们也不得不说。王雨薇是家父唯一的妹妹，当年是靠着父亲手里的玉佩做了点小生意，后来是我父亲接管了他的生意，才有了王家今天的成绩呀。他觉得我家的所有产业都是靠他得来的，他拿走了我们家大半的资产。后来他认识了个戏子，听了戏子的教唆，不仅赔了钱，还染上了病。他发疯杀了戏子，还要杀了我们兄弟二人，最后被送到精神病院，搓磨死了。是啊，父亲啊，每次想到小姑姑都痛彻心扉呀，觉得这个做大哥的没有照顾好妹妹呀。王雨薇的事情不是什么秘密，我们大家都可以证明。没错，王雨薇就是咎由自取。那他砸祠堂，把王家弄得一团糟，又是怎么回事？至于这件事，我要听他自己说。因为王家祠堂该砸，王家该毁。闭嘴！你这个白眼狼！要不是父亲看你可怜，把你弄回来，你哪能在王家享清福啊？没错，司小姐，他不在继承人之列，完全可以忽略掉他。是吗？可我听王雨薇说，王千鹤是他的儿子。他是王雨薇的孩子，这怎么可能？他的儿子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区区王家，没想到背后这么复杂。胡说！小姑姑的儿子在18年前就死于一场车祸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这是听说呀，听说了。王雨薇和戏子的那个儿子出车祸死后，就开始变得精神不正常了，整天拿着一把刀，不是要砍这个，就是要杀那个，神经兮兮的。没错，他的儿子早就死了，不会有错。你是王审之的儿子，还是王雨薇的儿子？你自己说。我是王雨薇的儿子，也就是你们口中18年前就该死掉的那个孩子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根本不可能！18年前那场车祸那么严重，尸体都摔得没法看，你怎么证明？王家是我母亲创办的产业，你们几个野心勃勃，你们担心他出嫁之后，他就把王家的产业留给外人，你们就一次次阻止他结婚。我母亲和我父亲明明那么相爱，却被你们说的那么难堪。他怀了我之后，你们更加的丧心病狂，你们利用邪术挑拨我母亲亲手杀死了自己的丈夫，甚至制造车祸，想把当时只有5岁的我也杀死了。够了！你这个失心疯还是没好啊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！司小姐，小心！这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之间刮这么大的风呀？这也太邪门了，太不正常了吧！你的冤，我来做主。你才5岁，你当时是怎么在那场车祸中幸存下来？那天出门，我和司机的孩子坐在一起。出车祸后，司机救了我，他自己的孩子却掉入了悬崖。
那个孩子当时也只有5岁，如果不是你们，他又怎么可能会死无全尸？好啊，原来当初死的不是你，就是司机的儿子。没想到吧，我根本就没有死，我后来还去到了精神病院。我在精神病院看见了我母亲被你们的人折磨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好好吃吧，不吃晚上就给你电击治疗。我去查过了，那家精神病院就是你们王家的产业。那群护士受到了你们的指使，要求1个月内把我母亲折磨致死，这才是她死在精神病院的真相。你胡说！司小姐，她2年前就得过失心疯，她的话你可千万别信啊！你怎么能信一个疯子呢？对吧？我如果不装疯卖傻，我怎么可能还会活到现在？我那天亲耳听见你们在背后算计我，怀疑我的身份，打算除掉我。你是怎么说服王审之，让你以私生子的身份回到王家的？舅舅性子本就善良，就是因为他打算把王家的产业都送给我母亲，才受到他2个儿子的记恨。我是真不忍心让舅舅知道一切，所以我才选择隐藏了下来。我劝舅舅对外宣称我是他的私生子。我就知道我爸不是个乱来的人，从始至终都不相信你真的是他的私生子。王家的家业是我爸一手创下的，轮不到你这个外人。到了现在，你们还敢恬不知耻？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到底谁说才是真的？既然如此，那就去看看。这里之前闹鬼，这门是封死的，现在怎么自己开了？大哥，这好像是之前关小姑姑的地方。这里面有你要的真相。是母亲写的。甲申年9月30日，哥哥终于回来了，我也成为了连锁集团的女老板。子丑年8月初2，哥哥结婚了，很开心。哥哥回来后带回了一个玉佩，他说那是很厉害的东西。有了玉佩的加持，王家更是步步高升。庚申年10月13，哥哥的2个儿子觊觎我的财产，他们不希望我嫁人，他们对我动手了，害死了我唯一的儿子。甲子年9月初9，他们利用邪术控制我，杀死了我最爱的男人。我被关进精神病院，他们想弄死我，我要活着。这里面桩桩件件都记载着这些年发生的事儿，还有你们的恶行。好狠的东西，司小姐，他们简直不是人。现在你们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你那日记本一看就是假的呀！没错，那是假的。是不是假的？你们心里最清楚。小姑姑之前就疯了，即使是她写的，这也不能做真呢，不能算数。真也好，假也罢，因果循环，你们的报应很快就会来了。什么报应？我才不信呢！你就是有天大的本事，你也管不了我们王家的家事。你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意义？赶紧把玉佩交出来！带我去看看王雨薇的遗体，看过后我会选择王家家主。有什么好看的呀？这事儿都过去多少年了？再说，小姑姑的遗体都化成一具白骨了，你什么都看不出来。就是，你少废话啊！把玉佩给我！看不见王雨薇的遗体，我是不会交出苍月的。别！我带你去看去。是了，小姑姑的遗体在王家放了18年了，确实看不出什么。王雨薇的遗体为什么会在王家？因为王雨薇死后怨气太重，所以他们把王雨薇的遗体镇压在王家的后院里。原来我母亲一直在我身边，你们好歹毒，她死了都得不到安息。哎，你可答应过我，我带你看过之后，你赶紧选定王家家主，
还得把玉佩传给我们。18年了，你一直在这儿，儿子不孝，没得给你报仇。妈，司小姐，我们已经带你来看她的遗体了，您是不是可以把玉佩传给我们了？这里面没有王雨薇的尸体。什么？王雨薇尸体不在这儿吗？不可能，我们是按照一个高人的方法，亲自把遗体放在这里，并且在遗体上还绑了7根被狗血浸透的绳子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万魂噬灵阵，只要把尸体困住1个月之后，便能化为虚无，诅咒尸体的血亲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们都被诅咒了？不可能！这18年我们活得好好的。司小姐，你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啊？设下此阵法的人，才是真正想要害王家灭门的人。那位高人是闲云野鹤，他和王家无怨无仇，他怎么会害我们王家呢？是吗？你们说的那位高人叫什么名字？那位高人修为极高，只是我们也没见过面，跟他联系都是通过书信。一个名字都不知道，甚至连面都没见过的人，竟然还如此相信人。紧要关头我们顾不了那么多，只要能镇压王雨薇，谁都行。司小姐，这该怎么办？我母亲会永远不能解脱吗？司小姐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被恶意设下的结界，结界保护阵法不被破坏。如今阵法已成。不行，我母亲不该是这样的下场。司小姐，我求求你，你帮帮我母亲解脱吧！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去看看你母亲吧。妈！太神奇了吧！王雨薇的尸体竟然凭空出现，为什么她的尸体竟然一点腐败痕迹都没有，甚至就好像沉睡了？这是什么妖术？有点瘆得慌。妈，我好想你，我以为我这辈子都看不到你了。太可怜了，王雨薇没错，王千鹤也没错，他们却成了最可怜的。因果未了，王雨薇寿元未尽，却半路惨死，她的怨气经久不散，飘落在人间，保护着王千鹤。太可怜了。王雨薇行善积德，功德无量，她不该死。他怎么活了？我这是在做梦吗？我的孩子，千鹤，妈，你真的回来了，我有母亲了，妈。这些年，我一直都在看着你，看着你受委屈、被欺负，我恨不能替你承受。结界虽破，诅咒未除。你们口中的高人设下诅咒，你们活不长了。啊！这什么？大哥，司小姐的能力超乎我们想象，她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不可能！我们王家还有那么多财产需要我去继承，我不能死！司小姐，求求你救救我！
救救我！他王千鹤没有错，我也没有错呀！哎，我们都是被那个高人蛊惑了。你少来！一个陌生人你都敢相信，可见得你们两个有多想让王宇威死后还不能复生。不是这样的，是那个高人说，只要镇压住王宇威，我们王家的财产就永远都不会落到外人手里的。只有血亲自愿立下契约镇压，诅咒方可生效。诅咒已成，你们没救了。这怎么了？我的心，我的心，像是舌头压着。小公公，我知道错了，求四小姐，救救我！你们做了这么多恶事，死有余辜。诅咒已成，无药可解。你答应过我父亲，我们中间选一个继承人。现在继承人未定，我不能死。你就是我选中的继承人，沈之也是这个意思。父亲的意思，我不信。沈之早已知道一切，他跟在我身边多年，能看清楚你们身上的业障，只是不愿揭穿罢了。你们的报应，无药可救。死不足惜。一切已尘埃落定，你们也该回到王家了。这是何意？四小姐，这玉佩本就不属于我，这是四小姐您的东西，是被我舅舅拿走的。现在我把它物归原主。千鹤，你怎么了？我的胸口好疼。千鹤！我知道了，诅咒只针对王家后代，王延修两兄弟都死了，所以这个诅咒也就于此落到了王千鹤一人身上。难道他也活不成了？不，要死也是我死，千鹤他是无辜的呀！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之间变天了？今天的怪事太多了。千鹤无辜，他什么都没做呀！四小姐，王千鹤确实无辜，这个诅咒有什么办法解开吗？他暂时死不了，若想解除诅咒，解灵还需谢灵人。谢灵人？您是说要找到那位高人？可那位高人，我们甚至不知道有没有这号人物，要如何去找啊？带我去王家祠堂。四小姐，你能够让人起死回生，为什么不能救救我的丈夫？王延修兄弟二人作恶多端，死有余辜。就是四小姐练有通天本领，那也不是什么人都能救的。不是我，求四小姐救救千鹤，她是我们王家唯一的血脉了。千鹤，四小姐太厉害了，她手指微微一动，千鹤竟然有了反应。还有很多厉害的，你都没见过。千鹤，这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这么冷？千鹤，你怎么了，千鹤？这画像一直在王家小心供奉，每日需得上最好的贡品，香火一日也不能间断，这是王家的规矩。王千鹤有此一难，和这画像有关。
害死王家的人是跟着画像来的。我就知道是你。自从你来了之后，王家一而再三的出事。你耳朵聋了？司小姐说了，是与画像有关，并非是她的缘故。你且先听听司小姐是怎么说的。我知道是你。你出生时，我在这棵桃花树下捡到你，一眨眼300年过去了，我该走了。主人，你要离开？我已赐你长生之力，以后就由你替我看守关云镜，镇压邪魔，不得擅自离开，否则长生之力即刻消失。那我以后去哪找主人？苍月会跟在你身边，若有事可用苍月寻我。看来你已经离开关云镜，还不现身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司小姐，你在跟谁说话？看来你还是不打算出来。司小姐，这附近没有人啊。司小姐，这是王家唯一一幅您的画像了。他怎么出来的？这人怎么穿得如此奇怪？怎么像古代仙境中走出来的人一样呢？1000年了，没想到我们还能再见面。我以为你都把我忘了。你做那么多，不就是为了引我出来吗？原来你都知道。没错，就是我做的。孙家挖断龙脉是我指使，林卓越偷学禁术也是我相传，王家那2兄弟的贪念更是我一步一步激化的。原来都是你干的，是你逼着他们自相残杀，留到如今的下场。歹毒！你怎么能这么歹毒？我林家做错了什么？若不是司小姐，恐怕我们林家早就毁在你手里了。哼，没办法，谁让他们供奉了你的画像，而我只能通过画像来去自赎。这么说，指使我燕修镇压我的人也是你？哼，没错，谁让他们着了魔似的非要镇压你？我只好假借一个名号，让他们替我做事情，这样我才好下了诅咒，引我主人现身呢。我让你看守关云镜，你却擅自离开，为了引我出现，用邪术滥杀无辜，你可知罪？我何罪之有？天道不公，规则虚妄，我只不过是想靠自己挣脱这无形的牢笼罢了。1000年来，你可知我是如何度过？你命我镇守关云镜，我便日复一日在此。关云镜的人死了一批又一批，关云镜的树木每一棵的纹理，我都了如指掌。你口口声声说要我镇压邪魔，可我与这些邪魔又有什么两样？凭什么你可以在人间来去自如，而我却要被困死在关云镜？你说你给了我这长生，岂知这长生又是我想要的？哼，你都得了长生之力了，还不想为这长生之力付出代价？得了便宜还卖乖。既然如此，那你为什么不直接死了解脱更好呢？死？我还没有好好感受这人间，我凭什么要死？所以你利用苍月在你身边的时间修炼，换取灵魂在世间自由来去之法，四处作恶。司小姐给了你长生，你竟然还不知足，无耻！就是。再说你为什么也不好好躲着？你甚至还要继续作恶，来引司小姐出现，你就不怕司小姐把给你的一切都收回去吗？我引你出现，自是有十足的把握。思恒，少废话，动手吧！凡人之躯也敢对抗，你不怕死吗？没有思恒小姐，我的冤魂不会得到解脱，我也不会知道这些真相。如果不是思恒小姐，我到现在还在仇恨与煎熬。我的命都是思恒小姐给的，
我不怕死。好话都让你说了，这样显得我很呆呀。吃了它，你死不了。多谢思恒小姐，又救了我一命。你罪孽深重，我不能留你了。慢着，你以为你杀了我就没事了吗？我早已在海城周围布下了毒障，我若死了，他们都得给我陪葬。思恒，你救得了一个，救得千千万万个吗？不行，我不能死，我还年轻呢。四小姐，您想想办法呀，救救我们呀！我已血祭了一下这毒障，无人可破，除非你答应我，帮我恢复我的自由身，并且不再追究过去的那些事，否则今日他们都要全部因为你死在这里。四小姐，你快答应他！难道你真的想看着王家彻底的陨落吗？思恒小姐，我们林家的一切都是你给的，我林某无以为报。若是能够死在司小姐的身边，一切都会变成幸福的事情。我愿意为司小姐而死，我的命都是司小姐给的。此人罪孽深重，不能答应他。好一群忠心的狗啊！你答应我，帮我恢复自由身，从此我就能成为第二个你。从今往后，你我一南一北，互不相干，保证不会再作恶。否则，就一起死吧！你威胁不了我。好，你还真是自大。你宁愿让他们去死，也不愿打破你的规矩，还真是你一贯的作风啊，冷血至极。算算时间，毒障已经开始扩散了。思恒，你来不及了。看，他们一个一个都死了，你还要继续吗？海城的人会一个接一个，都因你而死，无可救药。这是我以血立下的毒障。当年我还是孩童时，曾在生死攸关，你以鲜血救我。这些年来，你的血早已与我融为了一体。如今你妄想破这毒障，做梦！吾以天命赐予长生。这是扭转时空。不行，我不能死，我还年轻呢。四小姐，你想想办法呀，救救我们呀！你居然能扭转时空？无论你害死他们多少次，我都会扭转时空。凭什么？无论我做什么，在你面前都是这么的微不足道。原来这些年你在我面前展示的能力，不过只是冰山一角。思恒，我不服！执念失误，背叛失责，长生本非虚妄可窃。你以失信换苟活，以邪法逆天道。今日我便了却这因果。还能变成这样呢？他擅自离开观云境，背叛承诺，长生之力本该消散，是他利用苍月强行长生，死后自然虚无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真的是想象不出来这种大场面。四个小姐，求求你救救我儿子！王千鹤已经没事了。
思恒小姐救了你。思恒小姐，你又救了我一次，我无以为报。这9年让我留在身边，当你的奴仆，一直伺候你。哎，你要干什么？司小姐最忠诚的仆人，只能是我一个。您若是不收下我，我就在这跪一辈子。既执意要留下，便记住，纵有风雨，凭己之力前行，不怕困难，不被命缚住。